铃兰花的花语，铃兰株形小巧，花香宜人，花为小型中状花。在法国，铃兰是纯洁幸福的象征。每年5月1日，法国人有互赠铃兰，互相祝愿一年幸福的意思。获赠人通常将花挂在房间里保存全年，象征幸福永驻。铃兰花语是幸福的回归，也有一个较为具贬义的花语，嫉妒。铃兰的守候只为最有心的人，铃兰随风轻叩的乐声只有最爱她的人才能听见。为了获得真爱，铃兰在寂寞山谷等待自己春天的到来。铃兰花只伴着五月的春风开放，幸福才回归。铃兰的守候是风中星星若有若无的叹息，茫然而幽静，只有有心才能感应。铃兰的气质如同风中女子坚贞温婉的爱的信仰一般纯粹剔透，只有凝神才能浅尝。